噪音。今天很高兴可以参加彼岸时光的发片。没错，对，他们也是熬了很久，终于发片了。对他们非常辛苦，一直重重难关。对，团员的问题很多，但到最后终于是发片了。我们很高兴可以被他们邀请到。对，我们也很期待今天的表演哦。没错，我特地为了彼岸时光发片，我去剪头发。还把 T 恤剪成了背心。没错，超搞刚的。没错，那一切都是为了什么？那是 T 恤。你知道一切都是为了什么吗？为了什么？就是好帅吧？只是为了彼岸时光，为了少帅。纯粹个人因素。没错。对了，我们那个贝斯手陈毅穿的那件衣服，我们今天手工把 T 恤剪成背心。如果有喜欢的可以，如果有喜欢的，直接找我们，好不好？跟我们买。对，我们的 T 恤都变成了背心我们还要加工，所以需要一点时间，需要剪啊，花钱啊。对。如果买到有瑕疵的，可以再跟我们换。没有，不能换。可以啦。没有就衰啊。你说一个洞那么小，那个洞那么大吗？对。左右不对。就你穿的时候可能会手肘、耳是头之类的。到底是谁剪的？我连光啊！好，那我决定先调个音，交给总播。